在希望还有用处的时代，一位王子被一位老巫婆施了法，困在森林中的一个大铁炉里。许多年过去了，没有人能救出他。一天，一位公主来到了大森林，她迷路了，找不到她父亲的王国了。她在森林里胡乱转了9天，最后来到铁炉前。突然，铁炉里传出一个声音：“你从哪里来？要到哪里去？”公主答道：“我找不到父亲的王国，没法回家了。”铁炉里的声音又说道：“我会很快帮你回家的，只要你肯答应我一件事。我是一位王子，我的国家比公主你的要强大得多，我要娶你为妻。”公主很害怕，她想：天啊，我怎能和一个铁炉在一起呢？不过她太想回家了，便答应了他的要求。但是她又说：“你回去后必须再来，带一把刀子，在铁炉上刮个洞。”说完，他派了个向导送公主回家。向导在旁边一直不作声。2小时后，公主就到家了。公主回来了，宫中一片欢腾。老王吻了女儿，可公主愁眉苦脸，说：“亲爱的父王，我可吓坏了。要不是在森林中遇到了一个铁炉，我可就永远回不了家了。可是我不得不答应铁炉的要求，回去把她救出来，然后嫁给他。”老王一听，几乎晕了过去，因为他只有这个独生女儿。于是商量着，想让磨坊主那漂亮的女儿顶替公主去。女孩被带到森林里，他们给了她一把刀，她便开始刮起铁炉来。她刮了整整1天，却没有刮下丝毫铁片。天快亮了，炉子里面叫道：“外面像是白天了。”姑娘回答说：“是呀，我好像听到爸爸磨坊里的机器的轰鸣声了。”这么说，你是磨坊主的女儿，赶快走开，让公主来。姑娘马上离开了。她告诉国王，炉子里的人只要公主去。国王听了很害怕，公主也吓得一个劲的哭。国王又派了一个养猪人的女儿去森林，还给了她一块金子。这姑娘比磨坊主的女儿漂亮得多。姑娘拿着刀子在炉子上刮了一整天，可还是没刮下什么东西。天亮时，炉里的声音又叫道：“外面像是白天了。”姑娘回答：“是啊，我彷佛听到爸爸在吹木笛了。”这么说，你是牧人的女儿了。你马上回去要公主来，否则整个王国就会被夷为平地，片瓦不留。公主得知后，除了啼哭也没办法，只有履行她的诺言。于是她告别了她的父王，拿着把刀子，径直向森林中的那铁炉走去。一到那，她便动手刮，铁皮一层层被刮开。2小时后，一个小洞出现了。她透过那洞朝里瞅了瞅，原来炉子里呆住位年轻英俊的小伙子。小伙子浑身珠光宝气，公主不禁心头一喜。她继续刮，不久就刮出了个很大的洞，那年轻人可以钻出来了。年轻人一出来就说：“现在，你属于我，我属于你，你是我的新娘，是你救了我。”王子立刻要带公主回他的王国，但公主请求再去见父王一面。王子答应了，但只准他和他父亲最多说3句话。公主急匆匆地赶回了家，可她的话儿远远不止3句。于是那铁炉立刻不见了，远远地飞过了玻璃山和锋利的宝剑的那边。可王子还是得救了，不再被关在里面。随后公主告别了父王，带了些零星的钱儿，又回到森林里。她四处寻找那铁炉，可哪里找得到？她找了9天，已是饥肠辘辘了，不知该怎么办好，因为已没有半点东西可吃了。天黑了，她爬上一棵小树，打算在上边过夜，因为害怕野兽。半夜时分，她发现远处有盏小灯，心想：啊，这下我得救了。他滑下树，向那灯光走去，一边走一边祈祷住。他来到了一座小旧屋前，见周围长满了草，门外堆着一小堆木柴。唉，我现在怎么进去啊？他心里嘀咕住。他往窗户里探了探头，看到满屋子是大大小小的癞蛤蟆，却有一张铺陈华丽的桌子，上面摆着酒和烤肉，碟子杯子都是银的。于是他鼓起勇气去敲门，只听一只肥大的蛤蟆立刻叫道：“绿色的小侍女，盘腿儿小侍女，盘腿的小狗，蹦来又蹦去呀！快看外面是谁哟！”一只小蛤蟆蹦来开了门，公主进了屋，大伙儿都欢迎她。
请他坐下。蛤蟆问公主：“你从哪来？要到哪去？”于是公主向他们说了自己的遭遇，因为自己和父王多说了几句，铁炉和王子就不见了。现在就是到天涯海角，她也要找到他。于是老蛤蟆又说道：“绿色的小侍女，盘腿儿小侍女，盘腿的小狗，蹦来又蹦去呀，快把大盒子背过来。”小蛤蟆又蹦过去背来一个盒子，随后他们让公主饱餐了一顿，又给她铺了张床，上面垫着丝绸和丝绒，卧在上面舒服极了。公主祈祷完了后就睡着了。第二天早上，公主醒了，老蛤蟆从大盒中拿出了3根针，叫她带住，说定有用处。因为公主只有翻过一座玻璃山，绕过3口宝剑，渡过一个大湖，才能找到王子。带着这3件礼物，公主上路了。她走到了玻璃山前，山上很滑，她将3口针轮番插在脚跟下，顺利地翻过了山。到了那边，她把针插在一个地方，并做好记号。随后又到了3口锋利的宝剑前，她站在离轮上，从剑上滚了过去。最后，他又来到一个大湖旁，又渡过了大水，来到一座美丽的大宫殿前。他肯定从大森林的铁炉中救出来的王子就在这宫中，于是走了进去，装出一副可怜相，说是希望有人雇佣他。这时候，王子正准备和另一位姑娘结婚，因为他以为公主早死了。晚上，公主洗完所有的碟子，便从口袋中拿出一个坚果准备吃。可谁知一刻开，里面竟有一件非常漂亮的宫廷礼服。王子的未婚妻听说了这事，来向他要那套衣服，说这一根本不适合洗碟的女佣穿。他想买下它。公主回答说不，她可舍不得卖，除非他答应她的条件，即许他在新郎的房间里睡一夜，新娘就可以得到它。新娘实在太喜欢这件漂亮的衣服了，只好答应条件。晚上，新娘对新郎说：“那个傻丫头要在你房间睡一夜，你同意吗？”只要你愿意，我没意见。于是新娘让他喝了杯酒，里面渗了些催眠药，这样王子当然就呼呼睡起大觉来，无论公主怎样呼唤都无动静。公主哭诉了一整夜，说是我从森林中的一个铁炉里把你救了出来。为了找你，我翻过了玻璃山，跨过了3口宝剑，趟过了一个大湖，可你连话儿都不听我说。这些话被门外的仆人听得一清二楚，早上全告诉了他们的主人。第二天晚上，公主嗑开第2颗坚果，又得了件漂亮的礼服。王子的未婚妻又想买，可女仆不稀罕她的钱，她又拿来和新娘交换，请求准她再在新郎房中睡一夜。可王子又喝了一杯加了安眠药的酒，依旧呼呼大睡了一夜。公主又哭诉了一整夜，这些又被仆人听见了，告诉了他们的主人。第3天晚上，公主嗑开了第3颗坚果，这回里面是件纯金做的衣服。新娘一见又想要，公主给了她，条件是允许她再在王子的房里睡一夜。这回王子早有防备，没有喝催眠药水。公主又开始哭诉：“我最亲爱的人呀，我把你从森林中的那只炉子里救了出来。”听到这话，王子跳了起来：“你是我的真新娘，你是我的，我是你的。”于是他们夜里坐上一辆马车走了。他们拿走了假新娘的衣服，叫她不能起床。他们渡过了大湖，坐上离轮滚过了利剑，踏着针儿翻过了玻璃山，最后来到了小旧屋前。他们一踏进屋去，小屋立刻变成了一座宏伟的大宫殿。蛤蟆们也被解去了法术，原来尽是些公主和王子。他们欢天喜地，一个个高兴极了。公主与王子举行了婚礼，他们留在那座宫殿里。那宫殿可比公主父亲的大得多。公主的父王年岁大了，一个人孤零零地住，于是他们便把他接了来。这样他们就有了2个王国，从此生活幸福又美满。那边跑来只老鼠了，我这故事也讲完了。